趁媳妇吃饭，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媳妇。你上哪儿了？你解味儿了，肚子疼。你也是了一天到晚。一家都不许吃火锅吃的了，这都拉脱水了都。那我又没事。特别吃那个金针菇，一点也不消化，拉回来还是金针菇。你滚你面的！你没看见我搁这吃饭的吗？你也是的恶心。那你吃你的，我放我的。那你他妈坐着白说。坐不住肚子疼。滚出去！好，你吃你吃。别就当我吃饭，烦人。你这挑了，我就想着那金针菇了。我不管事，我肚子疼，我肚子一点劲儿没有。你吃你吃。我对你脸了是吧？我这吃饭你搁这恶心我。没有没有。别这疼啊！过来有饭上你自己疼啊！别烦人。不知道，我也看着。你滚！你要吃不掉。我不知道，你吃你吃。你给我坐着，坐紧了嘴别说了。咦，好知道了。烦人。嗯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你哪里呀？那不光那么拉肚子。你拉肚子，你可能坐着。这咋坐住啊？你听说你也是的。关键关键，光说搁这放屁了吗？你上面的放屁，你们一家人么吃饭嘞？你吃你的，我放我的。可影响心情吗？我为啥你说呀？我吃饭你不一个。你，然后肚子疼。给我滚出去，别这。我现在给你连了是吧？啊。你这知不知道？吃啊，你吃啊。啊，谁都办什么那些的，我吃个饭你搁这个恶心我是吧？没够。你出去。听见没有？我没有劲儿了，我都晕我了，我都饿脱水了，一点劲儿没有了，坐这儿不想动了。你活该！不是可以吃吗？非要吃。你要吃的。你别吃。咦，别呼噜了，你一呼噜我还想放屁。你给我坐着夹紧。夹不住。别放。没有劲儿。你我滚出去可中。你不敢动了，坐着别出来了。你给我出去可中。你给我走可中。是我赶快拿裤头子。我给你拿个面，给你拿裤头子，拿个。快。我跟你说，你再给我饿一下，我买我一点裤头子。把你费着大腿躺快点。我和你等会儿，人一回来这个饿。你费着大腿躺快点。